拉着手面对镜头露出甜蜜微笑，爱情长跑10年，年底就要结婚，没想到这一撞幸福破碎。 未婚妻气氛颇稳，为什么5万就可以交保？到底把警察的命当成什么？只想他的男友回来就好。后上两人定情歌曲，未婚妻整晚都没睡，听着歌写上不是说好今年要跟他求婚，也说好今年一定会做，为什么就这样丢了就走？很想要再说说话好吗？这辈子不要当警察，好好当他的男友。星星刻画改期啊，你，哥去太混账啊你啊，这段日子不知道要哪过的了。每2小时po文，字里行间透露着对男友满满的思念。接下来的路该怎么走，该怎么过？睡不着的夜晚，可以回来他身边吗？不是说不要离开一秒钟，为什么现在不见了？闭上眼睛都是男友的画面，可以不要走吗？真的很想你。 瞬间变成永远，变成了感动，能不能再给我一秒钟？瞬间变成永远，变成了感动，能不能再给我一秒钟？就如同歌词一样，多么希望能再拥有一秒钟，句句表达爱意与不舍，原本幸福共度的后半人生从此变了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